Mamá, mamá, miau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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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miau,哎呦，站摔了。本来想让他来直播的，他不配合我，他不配合我就没有办法。哎，结果他居然不配合我，那我就自己来当猫吧，喵喵喵喵，喵喵喵喵，喵喵喵。喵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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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浅播一下，一个速度，我们只是哎，现在过，今天要干什么呢？今天直播，今天一大会儿还要检作业。刚刚吴雨霏叫我，他说不要磨蹭，不要那么拖拖拉拉，速度一点的干完事情，早点睡。好，那就从速度的直播开始。首先，现在加快我的语速来讲话。今天晚上跟大家聊点什么呢？大家想听我聊点什么呢？或者有没有人想要点歌呢？一首也点一首歌，绝对童叟无欺的一首歌哦。我们今天用快速一点的语气哦，都不行，你们有一个限制发言的时间，还、哎、那就剩我一个人这么快速的讲话了。我们要快速的过完一个直播的流程。浅浅的，就是浅聊一会儿，然后不能搞太晚了，因为我今天要把我的东西捡出来，要交给导师。快点，有没有夸我的？赶紧加快速度的来夸我，进展快一点，直接先从夸我，直接快进到夸我那一步吧。就直接进展，就是前面的那些龙门阵，咱先不摆了，就先整个，先直接夸我就好了。我们直接进展到最后一步，夸我。别离，他们总是想定义，因为我将要经历伟大的战争，别人从未经历过，又有什么权利？现在的我只想对命运尖叫，你不回应。不问将来是最好的前行，不在一起，却让心更紧密，保持分离，才凸显梦的温暖。像渴望爱情般期待挑战，看遍风景，为更好的自信，放下输赢，才坚韧了决心。时光从不会喊停，看得清我的命，从未注定。哇，战士这个三部曲我还挺喜欢，但是我第一次唱这个不问将来的，我第一次看清楚他的词了耶，好多居然跟我空耳听的都不大一样，神奇。煽情是无暇分离，让你逐渐沦陷，一次忘掉真心。别离这学家的难题，一次追问就回答，我从追出来要往我的去处去，一路上花正开，走走停停，呼吸着天地尘埃，缓缓归来。不问将来是最好的前行，不在一起，却让心更紧密，保持分离，才凸显梦的温暖。般期待挑战，看遍风景，为更好的自信，放下输赢，才坚韧了决心。时光从不会喊停，看得清我的命，从未注定。哎呀，浅浅的。这样有灯在我脸上吗？
可以，下回用吧。是怎么走在，无需感慨，凋零也是盛开，不停更改，心中依然纯白，让满地泥泞都成为舞台。不问将来，就不会被击败。所谓阴霾，是云雾在盛开，把当初说的春花实现。哎呀，吃的好饱。我的命运只能自己掌握。哇，这首歌真的是太高了吧，他没有一个音是低的，我的天哪。谢谢想吃龙珠的，想吃龙珠的奶茶，谢谢，差点说成了想吃奶茶。谢谢北风之翼的玫瑰花， thank you。哦，我今天盖到这个灯好像不直接打在脸上也挺好看的，有种那种光影的感觉，有了一丝就是就非常特殊的一种阳光下的感觉。谢谢北风之翼的玫瑰花，谢谢。为什么没有人想夸我吗？难道是因为我今天跳错了吗？就是狠狠的，狠狠的错的有点狠。我今天发现了一件事情，就是我这几天都穿的那件外套，然后呢都是一个短裤搭了个外套，穿了个靴子，我就觉得我一眼看我的背影，我感觉我像每天没有换衣服一样。但是我真的换了衣服的，我真的要这个我要浅浅的解释一下，我是换了衣服的，我没有不换衣服。你迎风吟唱，露水挂在发梢，结满透明的惆怅。大家为什么不跟我说话呀？如果大家不想今天不是很想聊天的话，那我今天就先去写作业吧。但今天本来只是浅浅想唱个歌的，今天感觉就是跳了公演就很开心。还好，好的差不多了，而且不出意外，应该还会每周上，他应该会每周一次这样。只要鸳鸯一直跳，他就会一直这个样子。开心，开心就是跳公演了，不开心大概就是没有人跟我聊天吧。爱你遗留的风采，多少人。戴护膝就不好看了，怎么会有人在台上戴护膝啊？花宁静凋落，望着天空，思念永成漩涡。当你的轮廓在手心捏破，化作遥远的梦，就忘了自由，穿过烟火。让寂寞更寂寞，用狂风吹风，好奔向你眼中，破胶眼泪琥珀，把时光都倒流，远狂舞的风，彼此相拥到尽头，绝不松开手，尘埃落定之后，等你带我走。这个是倒流，就小鞠里面很少有歌我不太会唱的，就小鞠前辈的歌。这首歌其实我一直不是很熟，因为我感觉我没怎么听过。提蜜如野火，沾思念骚动，那一刻
可惜没有日光，也想要而活，打不开裂缝，日升月落，你只要仰望就找到我，就无惧寂寞，走过日落，走到最后，颤抖在你眼中，月光穿风就奔向你眼中，我将眼泪琥珀把时光都倒流，愿狂舞的风坚决相拥到尽头，绝不松开手，尘埃落定之后，等你带我走，说消失就消失无踪，不走，就奔向你身后，像一颗轻松洒脱，这回来时的我，愿狂舞的风能把悲伤都带走，空白了天空，尘埃落定之后，你会看见我。好吧，既然大家不想跟我聊天，那我们今天就到这儿吧，浅浅欣赏一下今天的美丽吧，我要去剪片子。没办法，大家一点都不愿意跟我聊天，我不愿意跟着空气聊天。再见。